角斗士队选择的路线是比较典型的路线。从这个走位上，我觉得角斗士队好像会一点啊，他们好像有个韩国教练，对吧？是的，比较典型的路线。现在已经把左面灯塔的位置给抢了下来。这个天地狗看着和我们常见的天地狗就很舒服，但是反倒打输了。又是被 Poco 加 Shadowburn 近身的爆发，尤其是 Poco 的低马伤害，其实会让很多他的敌人想找 Neptuno 直接一个拉扯躲开。卡尔佩倒地了，如果没有拉起来的话，这是个非常好的机会，让角斗士队把点位给拿下来。一推，哇 ，Asher 这波三杀是再炸两个，为队伍立下大功了。融合队应该可以考虑。要拖应该也很难拖了，是他就让 Hydration 持续的有办法输出，但是融合队看起来好像想要打一个协同。Neptuno 阵亡，再度倒地。空战上 Shadowburn 获得了胜利，并且也同时把地面的裂空也杀掉了。但是双方女武神都开启 ，Shadowburn 是阵亡了。现在双方五打五的一个情况。但是不管怎样，如果角斗士队这一波有拖延的打算，要拖到99，我觉得应该没有太大的问题，打保守点就可以了。是的，更何况这一波团战还是有相当的获胜几率。哇，太多人被关在这个角落了，还就像往里面不停的灌火箭中，被 Poco 追着打。哦，这边 Asher 的这张小地图的表现是非常的出色。哦，这一炮直接把 Neptuno 再度击杀，他在申请这张地图的死亡率已经。破表啦 ！Neptuno 是不是已经有点不太习惯玩 DJ 了？他以前是个非常出色的 DJ 使用的选手。我觉得这应该是整个团队的问题吧，因为融合队现在看起来不像在打天地狗了。Neptuno 盖了阴障进场，但是没有击杀任何敌军，反倒自己再次阵亡。我觉得这是 Shadowburn 的问题，我自己的观点。而我们 OW 还存在很多同时还可以顾及输出的卢锡奥，是的，侧点做防守，这一个防守后反击效果看起来也不错。我们之前说过很多次，天地狗在灯塔这张地图侧点防守是很强的。换出麦克雷抓到了，是空战。Hydration 的血线状况有一点点危险，但马上补了一个火箭弹幕。但是被抵消掉了。现在一个互换的情况下还可以打，因为洛杉矶小角斗士队这边其实所有人都有大招。是的。必须开启一个机甲空投，在点上试图拖延已久，拖延更多的时间，配合一个阴障。这波虽然开了很多大，但是绝对是赚的。其实我觉得还蛮单纯的，就是伤害不足而已。他一直在打中远程的炮。就是站在很安全的位置输出，这对法老之鹰来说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习惯。要不然就直接贴脸，要不然就是，双方的温斯顿在互相伤害。反过来，你看到 Hydration 看起来好像死比较多。点位已经99了，这波怎么进场开胜？这一波是我的话，我会扣招，因为已经逼掉对方不少招式了。Shadowburn 就没有办法自由的去。打他想要打的任何内容。点位已经到了94%，角斗士队开启了阴障，高度不是很好，重新拉一次。99-99，这一波对于角斗士队来说来是非常大的考验。Hydration 在 Remix 的原始帮助造成效果的同时，有没有办法开启一个有效的火箭弹幕反杀？没有。现在反过来是 Shadowburn 的火箭弹幕 ，Poco 这边伤害打得很足，是的。这一波还是有 Poco 在点上疯狂的输出中，但两边人数还算是持平，而且迟迟收不掉这个温斯顿，有没有杀掉他？有，好，优势来了，三坦带一个单 C 黑百合 ，Carpe 被打了一枪，但是、哇。马上来到更高的角度，一枪收掉了 Asher。现在双方是五打五的状态 ，Frag 也倒地，双前排都倒了的话，绝对是对第一个团战一定会赢。我刚讲完，他就把他打死了。哎，然后裂空被
路霸单杀了，有一个查塔的一伤帮忙。艾俊轩带一个击飞狗跳在点上直接开了起来，让 POCO 没有办法踩在点上，一直要顶下去了，要顶下去了，疯狂被往外打。海轩城一直受到伤害，哇哇，还是飞了上来，不行，我还要打你。是的，又打爆了。海之神做出的伤害量还是相当的巨大，不过近身这边受到对方的集火，但是这个三坦的坦度清不太动啊。是，女武神又拉起来，清不动，清不动。这阵容我觉得是克制的，决斗士队一样是防守的偏比较保守的状态。卡贝再次击杀掉 Asher， 但跟刚刚的情况几乎是一模一样的。哇，勾到柴塔直接秒杀。要找后排天使等一个 Ghost CD 两秒钟，但没有什么太大的帮助。卡佩打再准，对方如果不出来跟你作战的话，也是一样意思啊。是的，那我们恭喜洛杉矶决斗士队扳回了一分，现在1-2。我们看全场观众是非这个，现在洛杉矶决斗士队拿的阵容还真的挺克制纯放狗的。注意不要死，对，差不多了，要打一波协同，没有找到任何人，连士兵76在哪都不知道。这个没有做观测吗？没做观测。就我们看到 POCO 的视野里的感觉，就是他完全什么都不知道。算一下融合队这一波的资源，我这一波一定在带战术目镜躲起来。可以第二时间再出来进行收割。第二时间出来收割。找到了吗？没有的，短时间内没看到。开一个圣，想要往前得到更多的视野，效果还真的不错。击杀掉 Iron Remix， 我们听到 Shofer 开启了他一个战术目镜。这个时候拔刀出来，漂亮，是卡了一个视野，躲了一下。是，不过这个交换并不是那么的值得。但是一定要蓄住车啊，车来了。Shofer 的裂空先过来拖一点时间，现在所有队友姗姗来迟，但 Shofer 倒地了，没关系，有女武神可以拉起来，看这一波有没有办法打一个良好的拉打，受到的伤害看起来没有很多，有机会，海水神拔刀，哎，没有问题，有一个核爆可能要躲一下。Shadowburn 也是阵亡 ，Shadowburn 也倒了，我觉得他们在大招的控管上。是算对方大招这一点算的没有很好，因为他现在等于是在给对方双辅时间啊。刚刚不上的话，不过现在前端战斗优势还是很大。受到小D吧。那应该是可以连拔都不用拔了。小老板今天一开始的比赛感觉还可以，怎么这场比赛又开始这样了？终于拔了。拔了。终于拔了。对啊。哎呦，结果是 solo 刀，没关系，有 POCO 在， POCO 一炸又是直接炸你三个，哇，这个时间点炸三只，幸好有个原始暴怒稍微再拖了一点点时间，不然可能就一路到底了。是的， POCO 这个核爆非常关键，而且这样的话，其实我们看到了洛杉矶决斗士队现在双辅的大招都交了，而 Neptuno 开启了女武神，能保持费城融合队这边是个满员的状态。是的。Fraggy 再度倒地 ，Fraggy 又倒地。海决拳刚刚这个铁拳敲掉的 Boombox 算价值连城。哇，这个白的太好了！我们看一下这是什么镜头，应该是 POCO 的核爆，应该是一个反头吧。来了。哇，他的核爆位置真的是非常的好，是的，又是一个刚好拐角的位置。抓到了残压塔的位置，很早的就把对方的肾给逼了出来，如果自己能活下来的话啊，结果被 Shofer 一路追到底，99的能量还是要重新整理一波。十秒钟，这边不要再死人， Shadowburn 是可以返场的，而且反过来说是这个时间点把对方的双坦给击杀掉了，为什么不知。前后排查塔要死，没有，但是也被压缩在这个位置。Shadowburn 这个时候拔刀，
砍，拔刀补近身伤害。铁拳。哦，可以看到 Big Goose 这一波的女武神很关键啊。看起来融合队应该是就要止步在这一个点位上了。是的，车子并没有到，没有。一般来说他们是不拿长枪的，那怎么处理这个法老之鹰？哇，他刚伤害1164啊，还人神刚铁拳有打得这么猛烈，我怎么不知道？好，安娜的位置被打了下去。地面打得很激烈，但是这个法老之鹰基本上是没有任何人可以管得到的。是的。那两边的血线现在都还算相当的稳定，融合队这个阵容也是得主动开战的阵容。不过海水线的伤害打的其实不算太多啊，弹下去，有了，法老之鹰真的没人管了。看看 Shadowbird 能不能砍双飞。第二段的推进还是没有人干涉，海水线的输出。又到了所谓的运营关键点，就是 Shadowburn 这一次的刀又必须拿到些效果，尤其是 Shad 现在不在场上，或者是因为他没有大招。哇，还真的来了，结果不用拔刀可以扣刀了。哎，要交了，要交了，交了，死了。这是运营关键点完全被抵消掉的话，这就不太妙了。应该是守不太下来了，这个对方明显处理不了我这个法老之鹰。是的，完全处理不了。有 Carpe 觉得不太对，是拿了麦克雷出来想要做牵制。Shortbow 后方那个战术目镜逼出了对方的胜。哎呀， Carpe 这个走位太贪了，想点死麦克雷，在胜里面点死麦克雷，结果跟胜没有跟紧，在这个时间点死在如此前端的位置，这个对于决斗士队来说不是一个好消息。Sherfo 保住了，拉出来继续输出。Poco 还在前方非常努力的卡着他的车，而且造成的伤害量也很大，到现在还没有爆甲吗？啊，爆了，爆了！回到机甲之后马上又再爆。女武神来自 Boombox， Big Ghost。哇，海追神一波拔刀，气势如虹啊！没了。哇，直接打左线交战。这一次的奇袭会不会像刚刚废墟一样拿到很好的效果呢？目前看起来 Shadowburn 还没有受到太多的牵制，而地面战，哇哇，崩。Big Ghost 是直接推下去了，把 Fraggy 这样的话，配合着现场的气氛，我总觉得我耳边听得到让二追三。你已知对方很有可能要用天地狗，这套阵容真的顽克天地狗啊！哇 ，Boombox 活不下来，你别、啊、看到一个活标靶从里面跳了出来，他现在差不多该往后拉了。我就不，哎 ，Carpe 这边也是用了黑百合击杀了 Big Ghost， 是，而且让海之神感觉。有点他的对天灵盖也凉飕飕的，有点害怕，先打个远炮观察一下，甚至拉到点上做交战。哎，中了一个脸炮，好像打原石，哦，反了一炮。是的，哇，漂亮。但是 Carpe 这边似乎在黑百合的使用上达到了很大的效果。没错，现在看能拖延多久的时间了。其实 Hydration 这边这个法老之鹰的大招可以别要了，还要吗？凯利透视之后一枪完全不给你机会，一个苗人凤直接把 Asher 打死了。这波突进应该是毫无意义的。 Poco 炸死了 Big Ghost， 有点类似镜像对决，不过 Shortbow 拿的是路霸。我是觉得不太好，尤其是遇上 Poco 的敌法。哎，路霸没有死啊，后方的温斯顿开启个原始暴怒破坏对方的协同。Shadowburn 刀拔不拔？哇，刚关键是两个前排坦克都没有杀掉啊。而且 Iron Mix 带一个原始暴怒，这一波达到的效果真的很好，自带回音。现在场面非常的激烈，双方这波团战都不能输。音炸盖下来 ，Jason 这个时间点要拔刀吗？对方没有剩的，果然直接拔了出来，一刀切掉 Neptuno。Boombox 把 Neptuno 拉起来，
不过点上这边的交战还在持续的进行中，雪尔布的状态仍然相当的不错，盯上了对方的坦克，终于拔了 Shadowburn。两个人士之间的对决，海军人表示：“哎呀，哇，这是怎么样的一个走位反身回马枪，漂亮啊！”这边三连标击杀掉 Neptuno， 人数上有巨大的优势，海军人还不倒吗？倒了。好，现在看起来决斗士队应该是挺稳的，包括他们的辅助位其实也站得挺稳的。哎，但是点上的人呢？点上的人呢？点上的人呢？这样看上去就不是很稳了。哎，不稳，但我没讲。哎，好像看起来又挺稳的，虽然只有就位。开启原始暴动，哦，卡皮，好稳稳。还有没有奇迹 ？Frankie， 但是 Frankie 不敢抡了吗？啊，抡起来了，抡起来，嗨起来，嗨，哎，嗨不动了。两边现在都是拿了一个双强控坦克、啊、来比拼，到底谁的招式丢的比较好？但是这边 Hydration 用的是个狂水，而且我跟你说 ，Shuffle 的扎利亚很恐怖的，虽然他现在是被 Carpe 点死了。哦，哇！现在对于决斗士队来说，节奏这件事情很重要啊，还被这样子闹，差不多。Fraggy 来看一下，看一下哈利利蒙杰的功力。飘！哎，这为什么还开胜啊？这怎么还交？双强控丢出去啊，勉强打赢团战，还好还好还好，总比两个交出去没打赢团战好。还不一定呢。反向丢了一个，还不一定，还好有 Carpi 在啊，反。哦，这是什么？哦，这是什么？传说中的超级无敌天上天下唯我独尊合体技。这边哦 ，Poco 这个空投，我觉得投的真的有技术、哦。是的，我敢跟你保证，刚刚短暂时间内，场上十二个人都陷入了迷思。看完上面这个条，我脸都绿了。是。现在有非常大的机会获胜啊！直接强行跟对方换盾，对方没有任何的伤害资源，没错。哇！但是神射手压住，不好说。来了，没有，没任何效果。对方鸟兽散，报告。没有关系，我们看到 Air Max 这边盾牌举到爆，是排队成这颗炸弹轮胎没有拿到太好的成效，现在两边打成一团。已经没有不管他什么盾不盾了，还就想直接贴到对方莱因哈特脸上去，见人就炸，都不知道是不是自己人了。是的，小日本也搞不太清楚，但到底场面什么状况？被撞死了，一撞把撞成肉饼。哇、哦，对空狂手，哦哎呦 ！Asher 还在后方输出，但关键的一波团战 ，Asher 在后方第二个神射手，这次有没有办法拿到成果？踩到点，还真是换成了末日铁拳。Shuffle 来了，终于来了。好，没关系，有，真的要上演让二追三吗？还有点点被震下来了，拿回来了，哇，这一拳直接敲掉了 POCO， 让二追三又来了，99%，进不了点了啊，有进啊，哇，这哇小日本被击杀，小日本也倒了，没 box 也倒了，啊，还有一个卡片原士，卡片原士，他马上有刀了。卡佩原是没有也倒了，各位观众，李将塔2-0结束，真的要让二追三了。看我们看现场观众的这个反应，哇哦哇哦哇哦，这个李将塔果然够刺激啊！